花香处处惹人醉，撒花需要 DM48。 各位都知道我撒花还没有拍正式的官方 MV， 为什么？因为缺钱。不是，是因为缺你。对了，因为呢，我要撑腰，我的蜜们给我撑腰，用撒花这首歌里的任何段落拍成你表演的可爱视频。对了，不要怀疑此刻我的眼神为什么看这边，是因为这边有题词好吗？不重要，重要是在于你拍完了这个段落之后，你可以发到我的邮箱里头，就会被剪辑成官方的 MV 发行。嗯，我们一起来为即将更美好的未来撒花好不好？是的，但是要提醒一下啊，你不要剪辑我，你拍你 ，I want you， 我要你，你听明白了吗？我要你的表演。好了，行，还有另外一个活啊，是那个《暴躁甜水》这首歌。然后呢，因为我一直在写，然后我觉得好像缺点什么，后来又发现，哎，缺你。对了，又是缺你啊，你可真忙。所以说呢，希望你能够用暴躁甜水这个主题来写一句歌词或八句歌词，80句就算了好吗？然后发到我邮箱里，然后这样呢，我在8月31号之前，就是我的生日啊之前，我会发行这首歌。嗯，如果能够跟着别的活一块发的话，这歌就更棒了。但是没有活，这歌在8月31号之前也会发。暴躁甜水，各位蜜们啊，就是那个想好的词儿、好玩的、可爱的脑洞都可以发进我的邮箱。好的，那么呢，以上呢我说的这两个活呢，如果呢你用一点时间来参与后，你会发现你只是浪费了一点时间而已。不是，是为了让你的回忆中我们会留下更美好的瞬间。那么期待你的撒花的段落跟暴躁甜水的可爱歌词。我